经攻占北棱的1号和2号阵地，不过他们连所有的干部全部牺牲。告诉他们，不惜一切代价，必须给我杀穿北侧山棱。 请转1号坑道。1号坑道段显锋，请讲。起练只剩下19人。收到。还有什么情况？没有了。我们去支援7连。走。 不行，50米太近了。7连在537.7北山的战斗中打的只剩下19个人了，敌人还在不断的增援，我们只能从侧翼迂回去增援他们。这回我们必须在30分钟之内杀上阵地，这需要利用极度精准的炮火压制住敌人的火力，才能完成任务。可我们之前步炮协同那么多次，从来就没有这么近过啊！我计算过了。 这回的安全距离必须压在50米之内，这样才能确保在敌人反击之前，你们就能接地，不给他们任何反应的时间。不这么做，就完成不了任务。完成不了任务，我们的兄弟部队就要继续战斗，那会有更大的伤亡。那你让我去？你会解算弹道吗？没时间了，听我的。 我是段显锋，你们怎么样？负责杀穿537.7北侧山棱的7连，只剩下19人了。我现在作为预备队在下面，但是他们打得很惨烈，我随时会顶上去。到那时，如果我需要缩小炮弹的安全距离，你一定不要犹豫。 就按我给你的步炮协同手册上的方法打。段显锋，你不要命了！首长说了，今天天气不好，看不清目标区域，200米的安全距离都不够，你们会很危险的。不这么做，我们会完不成使命。我必须在30分钟内完成任务。你能支撑的最小距离是多少？70米。50米。 什么？对，就50米。经过测试，50米才是步炮协同的最佳距离。还有一件事，想请你帮我，给菊亭县观察所的杜文锦打电话，把我们的约定告诉他。70米的安全距离，其实是50米。 撤了，保重，加油！目前看已经没有别的办法了，段显锋的话应该可以，请师长下令，把安全距离调到70米，进行第2次步炮协同作战。好。 接菊亭县观察所。菊亭县观察所，请讲。这件事情，他只让我告诉你一个人。
70米的安全距离，其实是50米。祁连刚刚占领了山棱上的3号阵地，必须一鼓作气，全部拿下。他们只剩19个人了。雪天会严重影响观察所的观测，我要给木兰一个明确的目标。8连攻下了9号阵地，让他们赶快过来支援祁连。彭举呼叫木兰。彭举呼叫木兰，木兰收到，请回答。你怎么了？告诉炮兵，让炮火跟着我的红旗上。全体准备，8连先别动，我先上。你们和我保持50米，千万不要缩小距离。否则会被炮火误伤。要想降低伤亡，争取最大战果，必须要将安全距离继续压缩。但这需要炮兵观察员冒着牺牲的风险冲在最前面，引导炮火，引导弹着点，为冲锋部队打开安全通道。你能支撑的最小距离是多少？70米。50米。50米？对，就50米。你知道吗？50米是必死的距离。不这么做，我们会完不成使命。段前锋，坚持30分钟，一切就结束了。坚持30分钟，一切都会好起来的。我怕疼。剩下的看你了。放心吧，我的炮很准的。537-1号春雨，方向不变，标尺减2。1号，方向不变，标尺减2。1号区域，方向不变，标尺减2。1号不变。放。20米。30米。40。
春雨，让炮火跟着我的红旗上！你会死的！为了新中国，向我开炮！放！全体动手！敬礼！上甘岭战役的胜利，彻底粉碎了联合国军的金化攻势，给敌人以沉重的打击，创造了世界现代战争史上坚守防御作战的范例，打出了著名的上甘岭精神。第12军与第15军换防后，继续在上甘岭的阵地上
与敌人争夺，成为战役的主力。他们面对敌军的进攻，坚守阵地，采取了勇敢的防御和反击战术，与敌人进行了多次激烈肉搏战，用顽强的意志和顽强的战斗精神击退了敌军的进攻。在12军接手上甘岭后，联合国军多次发动大规模进攻，在597.9与537.7两个阵地疯狂展开反扑，但是在12军的顽强抵抗下一无所获，两个阵地最终都在12军手里。12军共计歼敌1.2万余人，战斗中12军涌现出众多英雄人物，胡修道、崔长海、蒋永德、曾平章、刘宝成以及许许多多的战士，冒着生命危险，用自己的血肉之躯筑起一道道铜墙铁壁，坚决保卫了英雄的阵地。他们英勇的战斗意志和高超的战术素养，沉重地打击了敌人，迫使联合国军不得不在1952年11月23日停止了上甘岭方向的进攻。我军获得了上甘岭战役最终的胜利。命令下来了，让我调回3连。明天一早，我就去报道去了。别愣着了，来，尝尝有留下的。这小子平时抠抠搜搜的，没想到还藏了这么多好东西。来。长大了，像个汉子了。秀姐，这担子就交给你了。我请求您撤销我副连长的职务，我想当回战士。你胡闹！你想当逃兵是不是？我不是逃兵，你还说你不是逃兵？三哥洞那边我还有很多事要去准备，一坑到这儿就交给你了，你能不能撑住？我建议咱们先开党支部会议。开叫了啊！老段，还记得咱俩第一次在战场上见面吗？别架着，把这架抓过来！副连长啊，那个带鲨鱼图案的应该是长机，我们想办法把他打下来。冯派生，你把他带上。谢谢军长。军长，我打总经理给我个参谋干嘛？你越谁旗，你没越我的旗啊！这事你要是捎上我的话，说不定军长就能同意了。是这个意思啊！我们又要合作了。哎，我是段参谋，你就纸上谈兵行。冯连长还是不相信我呀？咱们俩可是一起上过战场、执行过任务的。我是段参谋，这不是你的作战室啊，你得多戴只眼睛。咱们8连可是一个整体，无论遇到什么事，咱们得一起扛着。无论什么事，
无论好坏，无论好坏，你抱着个轻机枪，一个劲儿的往前冲，被马撞倒了，还能爬起来。那时候我就觉得呀，就你这么一书呆子，在战场上活不过3天。还有那弹夹，丢了你都不知道。有完没完了？啊？掉弹夹这点破事说的没完了是吧？我立功你怎么不说呢？还活不过3天，老子在这儿583天了，还站在这儿呢。看到没有？连长，上长吗？好了，好了，好了，为什么？Give me ammunition. I can take the hill back. Don't you have a radio? Triangle Hill is over. It's done. For you Americans, maybe. Not for us, not for our president. Hey, Gook, would you like some coffee? I want the ammunition. Kopi Luwak. Do you know how Kopi Luwak is made? The natives take the beans out of the cat shit. They say that cat's digestive tract gets rid of all of the bitterness. It puts in the sweet aroma. You are wasting my time. You in a rush? Hey, nothing more about the cash yet. Move on, go! Back up!
呀，巴里巴里。양대장님, 양대장님, 이거 좀 보십시오. 이거 뭡니까? 아주 좋은 거다. 106.7mm 박형 포토카스트. 곧 판도를 가지고 돌아간다. General, the Gook has stolen the entire United States federal government property. We need to crucify them all. How many shells do you still have in storage? 10,000 of the 105s, give or take, and the mortars are, I'm not sure. Give them all to the Koreans. All to the Koreans? Yes, dismiss. Yes, sir. 军长，这干什么呀？这么着急冲刺过来啊？你看看这个，这是一个俘虏藏在肚子里面带过来的。你看看现在，我们应该怎么办？他人在哪儿呢？在隔离病房。他自己说，他去敌后执行任务，回来路上误触细菌炸弹，感染了鼠疫病毒。 医院给他打了针，刚刚退烧醒过来，然后就要说见你。看看去。哎，军长，我觉得再等一等。67军李湘的教训，你不得不重视啊。我跟李湘的情况不一样啊。李湘是什么情况？让人当上火给治了半天，就没有人告诉大夫他接触过细菌炸弹。老张，我要是被传染了，你要告诉大夫啊，我是鼠疫，别把我当上火给治了。军长，鼠疫的死亡率 太高了，我们不能冒这个险啊！你不能去。板门店谈判为什么停了呀？那不就是因为战俘遣返问题没有谈拢吗？这是什么？这是最好的证据。我们在上甘岭跟敌人打了几十天，说白了打的就是谈判的砝码。现在这么大的砝码在我们手上，能放过吗？我的意思不是不重视，我们可不可以直接把这些东西啊？ 还有人直接上交。这个人是谁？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他有什么目的？他经历过什么？你知道吗？你调查过吗？工作不能这么做吧？遇到什么问题都往上面推。王璐，军长，我是小朱。走。莫言同志，秦科长。 您不能进来，你放心，莫言同志，医生已经告诉我们了，你这是现鼠疫，空气是不会传染的。你的情况我都知道，你是去执行任务的，这次带回来胶片非常重要。 我军现在和联合国军谈判，就卡在战俘的问题上。这个胶片上有美军在战俘营虐杀我国战俘的证据，对谈判将会起到很大的作用。秦军长，您一定要尽快教导致死啊！派人送过去了吧？啊，已经派人送过去了，军长。好，你放心，莫言同志，你的情况我们会报告致死，他们会来接你的。 我就放心了，请您转告致死，我的病情不较紧，最关键的是，一定在谈判上面不能让步。莫言同志，你是个好战士，我们一定全力救助，让你健健康康地回到谈判桌上。 侯哥，快点，手脚都利索点儿。
都小心手啊！这大只，猴子，手啊！跟上，跟上，连长，快打手！哎，都慢点啊，小心小心，别砸到手。动作都快点儿！来，等手，这边也是。快快快！我是头车司机，知道头车司机是干什么的吗？志愿军的头车司机就是负责开路。我们都有夜里面把车大灯关闭、摸黑驾驶的本事。没开过的路敢开，能开好。只要开过一次的路，路上几个沙子都能记得清清楚楚，绝对不会有任何事故。你不信啊？告诉你，我还能开着车撞飞机呢。我们在坑道里的时候，闲着没事干也会吹牛打发时间。他们也说我吹牛，可我开车撞飞机，真不是吹牛。我们开的枪，在公路两侧的山上都是咱们的战友。美国人的飞机还没到呢，只要枪一响，我们就知道躲起来了。那现在为什么不躲啊？现在公路两侧山上都是咱的高炮部队，美国人的飞机来了就给它轰下来。我跟你说啊，虽然现在咱的装备啊还不如美国人的好，可比刚进朝鲜的时候强多了。那个时候根本就没有防空力量。我听说刚入朝的时候，咱们有1000多辆汽车，不到1个月就只剩下300多辆了。那时候沿途也没有这么多哨兵，大部分卡车都给撞没了，牺牲了好多司机。现在有高炮部队，不一样了。右转方向，发现敌人。坏了，保贸部队上当。哎，哟，发什么信号？快闪3次，车队停。什么情况？刚才那2架飞机是诱饵，向我们高炮部队暴露火力。你看见了，后边的飞机马上把咱的高炮部队给炸了。美国人真狡诈，我们办法多了，美国人的阴招也多了。哎，还没走，被发现了。给后车发信号，我们在这等。对，停停吧，别太往上了。小子，看好了，我去撞飞机了！哎！哎！哎！小子，不能教你开车了。来吧，看谁能干过谁！
曾经我看到后勤的同志时，会觉得他们是司机，是挑夫，是饲养员，是伙夫。直到今天看到曾大志，我忽然意识到，不论他们在做着什么工作，面对敌人时，他们和我们一样勇敢，视死如归。没想到，曾大志口中的撞飞机，竟然是点燃自己，为防空部队照亮天空。92团2营紧急集合，立刻增援537.7高地。92团2营紧急集合，立刻增援537.7高地。向右看齐，向前看，稍息。同志们，现在12军在537.7高地上和敌人争夺得十分惨烈。我们虽然刚从阵地上下来，但这场仗还没打完，我们绝不能撤。为了响应军里全力以赴支援12军的号召，我们8连从即刻起重返战场。听我口令，向右转。报告。向左转。前跑。报告，副师长，15军8连的同志们来了。李副师长，8连全体战士向您报道。辛苦了，辛苦了，大家都辛苦了。段显峰在。秦军长已经跟我交代过了，也把你的步炮协同作战方案详细的跟我说了。感谢你们前来增援我们。有什么需求，尽管说。好，李副师长，作战期间，请让我留在通讯室，我需要和炮群还有观察所保持联系。行，那就让我们一起把旗子插在上甘岭高地上。我们还给大家带了一些水了，坑道里的水啊，还是多备备好。来，分给大家，请喝水。这次反击将由我们和15军的同志们配合作战。由于我们新上阵地，对地形还不是很熟悉，我认为应由我们12军的部队向敌人正面发动佯攻，15军的同志利用地形从侧翼包抄，配合我们的进攻。可以，这样可以让敌人新增的明暗火力点都暴露出来。我会协调炮兵对敌人进行火力压制，配合12军的同志进攻。我们对阵地比较熟悉，所以根据地形从侧翼摸上去，待炮火第一轮火力压制后，
与12军的同志们一起左右包抄，将敌人一举彻底消灭在阵地上。我再补充一点啊，当我们两翼部队发起冲锋以后，命令炮兵向敌人纵深拦阻射击，彻底切断敌人增援的可能，也防止敌人逃跑。我会让1、2排进入阵地，向敌人猛烈开火，吸引敌人注意力。3排隐蔽不动，等段参谋的炮火结束后，3排作为尖刀排，率先向敌人发起冲击，1、2排紧随其后，不给敌人任何喘息的机会。好啊，这个火锅已经准备好了，就等着敌人上菜了。那就由你把这胜利的旗子插到上甘岭537.7高地上。
포격 준비! 발포!李德生那边准备的怎么样了？他说再给2天就能反击537.7了。 8号的日志看了吗？537.7北山的2号坑道遭到了炮击，133团30多官兵全部牺牲。我给你们读一下：死者死状极惨。 无一处明显创伤，然而凡暴露衣外的皮肤，均溃烂流水，头发如野火燎过般的焦黄，个个怒目圆睁，不明而亡。李伪军大量的使用 化学炮弹，类似这样的情况不止一处啊！我跟李德生通完电话，他保证11号反击。很多战士在坑道里面已经17天了，对他们来讲，度日如年呀。还能提前吗？李德生说，这已经是最快的时间了。 哎，命令让我听你的，你就说吧。你想怎么办？37年在临泽，我们被马家军包围。当时城里面剩下的，是一个编制不全的警卫连，一个直属队，还有一个妇女团。那就是兵工厂和医院的人啊。城外是数万马家军。当时。 供给部的部长郑义斋，他是总指挥，他就跟我说：“说秦继伟，后勤我在行，打仗你在行。临泽保卫战，你全权负责总指挥。”当时我正在后勤当会计呢，离开部队很长时间了，这不是赶鸭子上架吗？ 但是没有选择，说上就得上。我带着部队守了3天，那是在一个雪夜突围成功，跳出了敌人的包围圈呀。李副军长，打起仗来，有的时候情势所迫，该上就得上了，不一定要做好所有的准备才能打。 秦军长，我知道你心急，我也知道你心疼还在537坚守的同志们。坑道里面战士们的处境，是我们站在这儿所想象不到的。没吃没喝，伤员和烈士都躺在一块儿，大小便和血水混在一起，每一分钟都是煎熬啊！
李副军长，咱们都是打了几十年仗的人了。哎，我是最讨厌我在前面指挥，后面有人指手画脚的。虽然我是总指挥，你是前指，但我绝对不干涉你的指挥权，啊。但是我还是要说，11号的反击，如果能提前1分钟，坑道里的战士们就少受1分钟的苦。秦军长，你说的这些我都明白。你说37年，据我所知，当时你们的部队都撤了，按道理，你们也该撤。可是你们非但没撤，还多坚持了1天，就是因为这1天，等来了那个血液，才有机会成功突围。我们都是出生入死10几年的人了，什么时候该动，什么时候该撤，我们心里都很清楚。这个事情要是搞错了，会死很多人的。给我接李长林。你们那边准备的怎么样？不要和我说困难，一句话，务必在11号进行反击。另外，如果有条件，你自己临机决断，可以提前发起反击。对，可以提前发起反击。下雪了，美军飞机来不了了，可以向李副军长申请提前发起反攻。李长林刚才来电话，说他打算提前2个小时进行反击。你给秦军长打电话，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他，让他放心。军长，李德生提前2小时对537.7发起总攻。중공군의 공격이 앞당겨진다는 정보가 있어. 걱정하지 마. 우리가 고집에 있는 거 잊었어? 그리고 미군한테 받은 포탄들이 남아 돌아. 우리가 화력에서 딸릴 일은 없지. 언제든지 오라고 해.
搜查准备，发射！93团9连刚刚来电话，下午4时，他们歼灭了伪31团1个连，597.9高地11号阵地，已经夺回来了。92团1营1连攻下了北侧山棱456号阵地，伪军请求了联合国军的增援，命令他们必须守住阵地，保证7连的侧翼安全。是。7连已经攻占北棱的1号和2号阵地，不过他们连所有的干部全部牺牲。告诉他们，不惜一切代价，必须给我杀穿北侧山廊，不然整个反击都会失败。苗生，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我已经牺牲了。你不要哭，我的牺牲是为了让你和像你一样可爱的孩子们过上幸福的生活，每天都有笑脸。你们的笑脸是我们浴血奋战、前仆后继的力量和动力的来源。你们要好好活，要幸福。未来会很美好，祖国会很富强。替我去看看那个时候的中国，是否和平、繁荣、灯火辉煌。别了，我的女儿，经历，爱你的爸爸，段显峰。1952 10月27。这是我写的关于将来我们反击美军步炮协同的想法。我想让你写一封推荐信，推荐双喜去陆军学校学习。第1步兵学校的领导，您好，我是15军军长秦基伟，在这里，我向你们推荐我们军的战士双喜同志到贵校学习。此战士实战经验丰富，曾在上甘岭战役中突击美军阵地，与战士们顽强坚守坑道。望贵校能接受双喜同志，使其能够接受系统学习，未来成长为一名高级的军事人才。
사장님. 저 싸울 수 있습니다. 꼭 그렇게 하셔야 됩니까? 싸워야죠, 계속. 아, 유 대장님. 뭐 사장님 어찌한 거 아니지? 앞으로 날 연대장에 부르지 마. 나 방금 의병 전역했어. 왜? 아, 뭘 왜야? 아니 형, 나 형 존경하는 거 알지? 아, 형만의 애국자가 어딨어? 아, 이런 군인을 보내는 거 아니지? 아직도 모르겠어? 쟤네들은 그냥 연기를 하고 있는 거라고. 이 나라를 진심으로 생각하는 사람은 아무도 없어. Stopping! Jin Dada, I didn't expect it to be you. Put it in your luggage and put it away.我们胜利了，来之不易的胜利，是15军与12军团结协作、浴血奋战的胜利。带上，预备！无数英雄长眠在上甘岭前这3.7平方公里的阵地上。 但祖国不会忘记他们为了祖国做出的贡献。别了，我的战友！别了，上甘岭！别了，英雄的阵地！ 军长。 这支钢笔是王鲁牺牲的时候托我带给您的。本来刚一下阵地，我就想给您，但我知道王鲁是您的心头肉，所以好几次都开不了口。现在仗打赢了，要回去了，我想这是王鲁的心愿。王鲁，有，过来，拿着。 哎，军长，你这是干什么呀？这表你拿着啊，计个时，1分钟，看看咱们谁的俯卧撑做的最多。准备，没准备啊，这我，哎呀，好啊，开始。时间到。还是军长做的最多。 看看你们累的这个样子，都跟那个段显峰一样，才挖了几下坑道啊，累得浑身是汗，那汗都能浇2亩地了。这机关干部跟一线战士的工作性质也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的？都是当兵的。你以为你们当参谋呢，以后就不拿着枪上战场打仗了？该冲都得给我冲上去。 从明天早上开始，早上起床以后，所有的参谋啊，跟他们都说，先给我做100个俯卧撑才准吃饭。好。喝点水去吧。
是。他们机关干部还是弱了一些，我们警卫连军事素质就特别好。是吗？1分钟能做多少个呀？怎么也100个吧，做200个啊，500个。是，500，盯着。是。刚来9纵的时候，你有20、16，这晃快6年了，在你身边也5年多了。都是我的心头肉，你留着吧。谢军长。时间要打多久？我讲我们不要做决定。过去是由到了门，以后是由20号员或者美国的将来的什么总统由他们去决定。就是说，他们要打多久就打多久。主席好。你好啊，抗美援朝，你失去了一个儿子。我也失去了一个儿子，我们都是烈属啊。他们为国捐躯，死得其所，我们应该感到光荣。这是我们湖南的辣椒，也是我的一点心意，你把它带回去。谢谢主席。保重身体，谢谢。好好生活。哎，好日子还在后面呢。他们强行给志愿军战俘制作反共的纹身，虐待、拷打，甚至对手无寸铁的志愿军战俘们进行屠杀。They forced the PVA POWs to get anti-communist tattoos. They were tortured and beaten. Some were even killed indiscriminately. You mean massacre? 你是说屠杀？对，屠杀。根据我们的了解，志愿军战俘在10月1日进行了国庆升旗活动，美军用冲锋枪、轻武器冲进营地，对我们的战士进行了无差别的杀戮。Yes, massacre. According to what we know, the PVA troops were conducting a flag-raising ceremony. The American troops charged in with submachine guns and started indiscriminately shooting our troops. 这些照片来自于一个爱好摄影的美国军官。在这次屠杀当中，有60多个人身亡，100多个人受伤。These photos are from an officer who loves photographer in the camp. They massacred more than 60 people. Over 100 were injured. I hope what I'm hearing is not true, but the Red Cross and the United Nations will start to investigate immediately. 我希望我们听到的都不是真的，但红十字会和联合国会展开调查。我不知道你们作何感想。我眼中看到的是，我们的爱国者
在完全无辜的情况下，被你们那群所谓正义和人道的恶魔折磨和屠杀。不，这绝对不允许。我们从来没有这样对待过联合国军的俘虏。我们是一个更文明的国家。I don't know what you guys think, but from the way I see it, it is that a bunch of innocent patriots that are being hurt, tortured, and killed by a bunch of self-proclaimed fighters of justice and human rights. No, it shouldn't be like this. We never did a single thing to any UNC prisoners of war. We are a civilized country. Oh. 主席好，秦几位同志，劳苦功高，欢迎你啊！我代表15军全体官兵向您汇报来了。好啊，坐下说。哎，一路风尘仆仆啊，抽根烟解解乏。主席，我不抽烟。军长不抽烟？戒了。戒了。好，好，那我也不抽了。秦军长，你们能打硬仗，15军是一支从太行山走出来的年轻部队。你们打得好啊！啊，我们的部队就是这样，几个硬仗打下来，就是主力了。美国人的钢铁硬，15军的骨头硬，谁更硬啊？事实证明，骨头比钢铁硬啊！是主席和军委指挥得好，是战士们打得顽强。志愿军战士在松骨峰、长津湖、上甘岭，让联合国军知道了什么是新中国，啊，让全世界人民知道了什么是新中国。帝国主义是不会轻易给我们和平的。我们党就是在发展中壮大起来的，我们不怕斗争，但是光敢于斗争还不行，还要敢于胜利。100年来，中华民族输的太多了，失败，斗争，再斗争，再失败。在上甘岭，在朝鲜，我们胜利了。所有被压迫的民族都期待这场胜利。在与帝国主义的直接较量中，我们太需要胜利了。将来，我们还要收复台湾，实现统一，告慰牺牲的烈士，建设强大的新中国。1953年的7月27日上午10点整，朝中代表团首席代表南日大将与联合国军代表团首席代表哈里逊中将正式签署关于朝鲜军事停战的协定及其附件。下午1时，美国陆军上将马克·韦恩·克拉克在汶山的帐篷里签上了他的名字。他后来在回忆录中写道：“我成了历史上签订没有胜利的停战条约的第一位美国陆军司令官。”晚10时，朝鲜人民军最高司令官金日成元帅与平壤首相府签字。经过板门店数次努力的谈判，我们得到了有利的结果。志司已经下达命令，于1953年7月27日晚10点正式停火。高
又想去前线啊？对，这2天天天听那炮弹声，听得我心里发毛，我真的太着急了。军长，您给我个机会，让我上前线吧。我保证不犯这样的错误。伤没事吧？臭小子，行啊你！啊，上高地没几天，这家长进可不小啊你！啊！热热4两拨千斤。我让军长给你写了推荐信，仗打完了，你就去第1步兵学校学习。1953年7月28日上午9时30分，中国人民志愿军司令员彭德怀于开城松岳堂在关于朝鲜军事停战的协定及其附件上正式签字。在3年一战之后，资本主义是个最大根源强国的第一流军队，被限制在他们云南、索化等停留的地方。西方停留者以善意呢，只要在东方一个海岸上要去抵抗打破，就是保住一个国家的势大，是一去不复返了。